最近有不少朋友都留言私信问我，自己刚学会开车，是开自动挡其实安全点，还是手动挡更安全？其实对于自动挡和手动挡哪个更安全，还真没有一个统一的标准的答案。有人认为自动挡没有手动挡安全，是因为自动挡汽车把油门带上车之后会更危险，而有人觉得手动挡更危险，发生紧急情况的时候更容易手忙脚乱。那自动挡跟手动挡到底哪个更安全呢？今天我们就来一块对比分析一下。首先说错把油门带上车，这个错误造成的事故可以说是数不胜数。首先要说的是，这种情况并不是自动挡的专利，在手动挡汽车上同样会出现这个问题。但这里有一点不同的是，自动挡在发生错把油门带上车时，很多人会反应不过来，越紧张反而踩得越重，车速也就越来越快，进而导致发生危险。而开手动挡，在低速刹车的时候，则会同时踩离合，这样一来，即使踩错了油门，发动机空转突然变大的声音也会提醒你踩错了。而且因为同时踩了离合，发动机的动力输出就被切断了，车速也就不会继续变快。从这一点上来说，手动挡因为多了一个离合器，相对来说是更安全一些。还有人觉得手动挡更容易熄火，这一点在坡道起步的时候特别明显。我的一个朋友驾考的时候，曾经在科目二坡道起步上挂了4-5次，导致我这个朋友看到手动挡的车就有阴影不敢开。当然了，正常起步的时候，很多人也会憋得熄火。其实对于这一点来说，手动挡确实有不少劣势，因为不同车的动力和配置都不一样，在遇到较为复杂的坡道起步时，油门离合配合的力度也不同。如果是新手，或者说是一辆你不太熟悉的手动挡汽车，那就有很大的可能会发生溜车的现象。特别是遇到在出地库的时候堵在半坡，对于开手动挡汽车的新手来说，简直就是噩梦。而对于自动挡汽车而言，这种情况基本就不会发生了。还有人说开自动挡汽车更容易分神，很多人都说开自动挡汽车只需要注意油门和方向就可以了，自然就可以分心聊天、干别的事儿、想别的事儿。特别是如果开了定速巡航，可能都会忘记自己是在开车。但是如果是手动挡，那么就需要注意油门、刹车、离合、档位，而且右手也不能闲着，这样精力会更集中一些。但是我认为这种观点是不太客观的。我想说的是，想睡觉就是想睡觉，跟自动挡、手动挡没什么关系。杜绝疲劳驾驶，才能当一个符合社会主义核心价值观的老司机。其实手动挡开习惯了，身体早已经形成了肌肉记忆，对于开手动挡汽车更容易精神集中的说法，我认为这都是刚接触手动挡汽车不久的想法。如果把注意力都集中在了如何控制油门离合、如何换挡、如何补油等操作，那么你一定不是一个老司机。但是作为一个新手司机，如果你还没有买车，我还是建议选自动挡的车。对于新手来说，多一个离合器和手动换挡操作，这就要求我们在开车的时候还要注意换挡、油门、离合器的配合、档位的控制，导致新手在起步和跟车的时候容易手忙脚乱。特别是现在城市变得越来越拥堵，红绿灯也多，频繁的起步与停车、频繁的换挡，操作步骤真的挺多，从而导致因为麻烦抵触开车。但是自动挡就非常简单了，挂电档之后，只要踩油门和刹车，控制好速度就可以了。再开一个自动驻车，可以让新手更快地培养车感，把更多的精力放在享受驾驶带来的愉悦和便利上来。还有一点是，现在很多中高档车型或者是普通车型选择高配置，都已经没有手动挡可以选择了。想要买手动挡的车，基本上只能选择档次低、配置低的车，这一点就堵死了很多人买手动挡车的路。其实通过以上几点，我们也不难发现，有关手动挡和自动挡安全差异的问题，其关键还在于驾驶者身上。在操作没有失误的情况下，手动挡和自动挡的安全性没有明显的差异。如果非要说的话，手动挡可能在油门到刹车的时候更安全一些，但是手动挡操作相对于自动挡要复杂一些，则意味着出现失误的情况也会更多。如果你还在因为安全问题在手动挡和自动挡之间犹豫不决，我的建议是尽量在人少的路段多开多练。我家最早买车也是手动挡，因为比较早，所以手动挡车更便宜，但是后来还车必须是自动挡。我考驾照考的也是手动挡的 C1， 但是买车也必须是自动挡，就是因为操作简单。本来就是新手上路紧张，手脚忙活不过来，眼也不够使，再开操作更加复杂的手动挡汽车反而更加危险。开自动挡汽车，我们只要关心油门跟刹车就可以了，只要刚开始慢一点，精力集中一点，也是很安全的。